冰箱、彩电、大沙发，整这些花里胡哨的有啥用啊？你们是不是都这么想的？不可否认啊，像技术啊、机械素质这些肯定是最重要的。但是呢，在这个既要又要的年代，谁会嫌配置多呢？再说了，你们能说长城的技术差吗？ 3.0T V6、9AT、HiFi， 还有蜂巢能源的动力电池，连友商都在用啊。客观的说，长城在自主阵营，技术绝对是靠前的啊。现在呢，高山也给你配了冰箱、彩电、大沙发，说明这个市场啊肯定是有需求的。而且呢 ，MPV 车型也是目前市面上最能平衡一家3代用车体验的车型。先说沙发啊，二排呢2个零重力的座椅是支持一键躺平的啊。 按摩也有，而且插混车型呢不用启动发动机，空调就能正常运行，没有噪音，这是传统燃油车做不到的。如果说上班想午休又嫌办公室太吵，那这里就太舒服了啊！而且呢，2排和3排还带有遮阳帘，私密性呢没有问题。如果说一家人出行，第3排的蝶式座椅前后椅背也都可以调节，不管谁坐那，感受都不会太差。 如果在户外想休息，把3排放倒啊，空间也很大。铺上气垫的话，临时当个床也完全没有问题。另外啊，这个扶手也很人性化，大人拽上边，小孩拽下边。这里呢还有一个小台阶，老少皆宜。而且呢，开高山不会有司机感，毕竟主打的是家用市场，动力呢也不会像以前的 MPV 那种啊很憋屈，相反它的还很强啊，全系都是4驱，0-100加速时间呢只需要5.7秒，深踩油门的话呢，哇！ MPV 也能有推背感啊！另外啊，可以限时免费选装的这个吸顶屏啊，也是孩子们的最爱。但是呢，这个其实不建议孩子们多看，因为车走的时候呢，肯定是会晃动的，看久了伤眼。而且呢，这个上下2层的冰箱，可用的场景也很多啊。大人的冰镇饮料，孩子的冰激凌，即使老婆想喝热的，也能实现50度加热。这车呢，还是首批中汽研通过零甲醛认证的车型，老人孩子在车里呢也能放心。 如果说周末想出去野餐，食材通过冰箱保鲜也没有问题。而且高山的外放电最大功率呢可以达到3.3千瓦啊，基本上能够满足像电烤盘、电火锅、照明灯等大部分家用电器的用电需求。全功率下对外放电的时长可以达到10小时啊，即使说户外禁止生明火，也能用电制作美食大餐，甚至随时随地都能煮上一杯手磨咖啡，味道不错，讲究。